变色鸟，作者赵天仪。灰色的天空有白云，灰色的大地有树林。一只白鸟向前飞，飞呀飞呀。白鸟落在树枝上，吃了一颗红果子，好香好甜呐。白鸟长出了一些红羽毛，又吃了几颗黄果子，好甜好脆呀。白鸟有了红羽毛、黄羽毛，再吃了一些蓝果子，好脆好香呀。白鸟吃多了，成了变色鸟，身上的羽毛除了红的、黄的、蓝的，还加上了橘色、绿色和紫色。变色鸟吃个不停，这个颜色的果子也吃，那个颜色的果子也吃，什么颜色的果子都吃。变色鸟吃了各色的果子，变成了一只黑鸟。灰色的天空有白云，灰色的大地有树林。黑鸟向前飞，飞呀飞呀。黑鸟在空中唱歌，唱出彩色的音符，赤、橙、黄、绿、青、蓝、紫，好漂亮的一首彩虹曲。黑鸟在树枝上唱歌，红色的音符往下洒，让大地开了许多红花。黑鸟在树枝上唱歌，黄色的音符往下洒，让大地开了许多的黄花。黑鸟在空中唱歌，蓝色的音符到处飘，把天空染成了蓝色。蓝天下的大地有红花，有黄花，有绿绿的树林，有彩色的高山，看起来比什么都美丽。这个故事就说完了。